新片大判官，大片听我判。今天要点评的电影，其导演因为各种丑闻缠身，已经度过了长达10年的指导空白期，而主演们也各自经历着事业和生活的种种低谷。因为资金不足，本片版权辗转几家电影公司10多年，最后筹集的成本也不过4000万，以战争片的标准来看，属于是微成本。各种因素相加，几乎注定了本片将是一部过眼云烟的烂片。然而，从威尼斯电影节首映开始，这部电影就口碑爆棚，甚至成为明年奥斯卡奖的种子选手之一。没错，今天要点评的电影就是这部将一切不可能都化为可能的《血战钢锯岭》。《血战钢锯岭》这部电影中最匪夷所思的不可能是故事的主角戴斯蒙德·道斯。这位二战时的美军医务兵，因为自己虔诚的宗教信仰，拒绝触碰任何兵器，报名参军却不想开枪杀人，这精分程度堪比不会游泳的路飞立志要做海贼王。不过海贼王只是动画，道斯二等兵的故事可是历史事实。一开始上司对这位一副认真脸的逗逼也是啼笑皆非，软硬兼施，逼迫他退伍回家。没想到道斯虽然对待生命菩萨心肠，对于报国这事儿却是吃了秤砣铁了心，怎么劝都没有用。而且道斯显然是把杀人上的技能点都完美分配到了其他方面，不管是专业水平还是身体素质都可圈可点。上司最后觉得就让道斯做一个单纯的辅助型英雄似乎也还马马虎虎，于是就把他派到了冲绳前线。等到了战场，他的战友才发现，道斯上战场虽然是没带枪，可似乎是带了各种超强外挂。在地狱难度的战场，道斯用自己天神下凡般的表现，在枪林弹雨中挽救了75位受伤战友的生命。治疗、闪躲、隐蔽，各种技能都是溜得不行，抗日神剧的既视感扑面而来。吓得判官我立刻查资料求证，发现真实历史中道斯大神还更加开挂。据他的长官回忆，他起码救了100来号人，但道神谦称只救了50人，真是太实诚了。只听说过给战功注水，没见过抽水的。最后两边取了个平均值75人。远离枪械，珍爱生命的道神，把自己的一切成就都归于上帝，不仅圣经不离身，战前必祷告，就在执行救援任务时也不忘祈祷上帝让他再多救一个。可以说道神的故事融合了残酷的战争历史和虔诚到几乎偏执的宗教信仰，这完全是正对导演梅尔吉普森的下怀。从勇敢的心、耶稣受难记到启示，吉普森导演的每部电影主角都是怀抱无比坚定信仰，挑战一切不可能，撞了南墙也不回头的殉教徒。但是在2006年，吉普森因为一次酒后失态，几乎被好莱坞宣判了死刑。当时他因为酒驾被警察拦下后，竟对警察口出恶言，发表了一系列反犹太人的种族言论，仿佛希特勒附体。犹太群体在美国电影界一直发挥着举足轻重的作用。吉布森如此口无遮拦、胆大犯上，还触及种族歧视这条美国社会的底线，自然没有好果子吃。一夜之间，从身兼导演、演员的一线大牌，成了人人喊打的过街老鼠。尽管这10年间有不少业内好友挺身而出替吉布森求情，甚至钢铁侠唐尼借自己走出毒品阴影的故事，恳求大家再给一个机会。Forgiving my friend his trespasses, offering him the same clean slate you have me, and allowing him to continue his great and ongoing contribution to our collective art without shame. 吉布森自己也不得不放下身段，导演是不用想了，英雄主角也没份儿。这几年他有限的几次荧屏亮相，几乎全都是大反派。10年过去了，曾经的性感偶像吉布森，如今已是满脸大胡子，扮演马克思倒挺合适。而他如今也终于等到了一个重新做人，不对，重新做导演的机会。这回他能够触底反弹，上演反杀吗？因为吉布森在美国电影圈里无人问津的尴尬地位，这部描写美军士兵的电影居然绝大多数的演员都来自国外，而且每人都在演艺生涯的低谷徘徊。成长于英国的主演安德鲁·加菲尔德最近真是流年不利，原本担任新一代超凡蜘蛛侠，还和女主角艾玛斯通戏里戏外打得火热，正是走上人生巅峰的节奏。忽然，索尼漫威宣布蜘蛛侠换人重启，加菲尔德秒速下岗。而另一边，随着石头姐事业风风火火，两人间聚少离多，最终黯然分手，事业感情通通受挫。加菲尔德这颗影坛新星似乎还没怎么发光就过气了，而他身边战友的情况也好不到哪儿去。扮演连长的萨姆·沃辛顿可是历史票房冠军《阿凡达》的主演，可惜《阿凡达》火了 3D， 火了 IMAX， 却偏偏捧不红主演。这几年沃辛顿出演电影的票房加到一块儿，还不如《阿凡达》的零头。对比同样出演卡神大片并走上巨星之路的小李子施瓦辛格等，沃辛顿如今就和个路人甲差不多。身为电影里唯一美国演员的文斯·沃恩曾经是位喜剧大咖，但是这位身高2米的搞笑能手心里却有一个演技派的梦。但几次出演正剧甚至悲剧，不仅效果不咋地，还破坏了之前喜剧天王的口碑。年近50的他，如今却在演员之路的十字路口徘徊不前。这些饱受挫折的演员和一个蹉跎10年的导演，同是天涯沦落人的他们，组成了这个失意者联盟。可以说，剧组的每个成员都憋了一股劲儿要证明自己，就像影片主角道斯挑战传统对于战争、对于士兵的定义一样，他们似乎也拼尽全力挑战这些年来的种种失意与不顺，只为让世界看到那个最优秀的自己，只为和道斯一起向观众证明，坚强的信念才是人可以拥有的最强武器。
血战钢锯岭的成本只有4000万美金，和不久前上映的比利林恩的中场战士相同。但是这部片子没有搞3D 120帧的高科技的噱头，而是用最传统的方式还原了战争的真实。影片的后1小时几乎全部都是战争场面，虽然只聚焦于一场小规模的战斗，场景不过几个阵地，但是却把战场的残酷体现得淋漓尽致，有时几乎让人觉得是在看恐怖片。生与死，喜与悲，往往是在瞬息之间骤变，这显示了生命的脆弱，也更加凸显了主角道斯救死扶伤的重大意义。导演吉布森曾表示，道斯才是真正的超级英雄。Real superheroes don't wear spandex tights. 的确，在今天的大屏幕上，各种超级英雄是打得不可开交，秒天秒地秒空气。可是这种所谓的英雄，拨开各种花式超能力后，又有多少值得我们去学习的呢？在如今这个娱乐至上、信仰缺失的年代，比起漫天飞舞的快餐式超级英雄，道斯对于信仰的坚守，恐怕才更能符合英雄的定义。对于本片，本判官给出5道令牌，这也是判官眼里本年度迄今为止的最佳影片。推荐所有观众去电影院感受视觉和心灵的双重洗礼。顺便一提，这部电影的背后有大量来自中国的资本，正是他们才给了好莱坞黑名单上的吉布森一个东山再起的机会。果然说到让人改过自新，重新做人，我大天朝不是针对谁啊。